破败、荒凉是眼前我们看到的这处废弃工厂如今的现状，甚至有些厂房的顶部也已经坍塌。从整个厂区的规模不难看出，这一片还是挺大的，只是曾经的辉煌已不在。而在这座工厂搬迁之前，这里曾是一家三线兵工厂，后来三线兵工厂也撤离了。大家知道什么是三线工厂吗？了解的朋友可以右侧点下三连。大家好，我是彩云飘飘，我现在是在贵州都匀的高唐山。今天呢是过来看永历皇帝墓的，但是我发现啊，在这个地陵的前面有一处废弃的工厂，不知道是什么情况，咱们现在去看一下。这个是什么厂啊？这个混凝厂。混凝厂啊？嗯。哦，混凝厂现在倒闭了。倒闭了。多少？倒闭多少年了？去嘛，你们家的去嘛，开去啊，你哭嘛，这边肯定可以哭去。哦，这个厂子倒闭有多少年了？倒闭就掉了吧，好多年了，好多年了是吧？原来它生产什么？生产磷盐的嘛。哦，这样的。搞污蜡子，搞些炒洗衣粉啥的呢？做洗衣粉那些的，洗衣粉的原料啊，种像污蜡粉啊，种。哦哦，洗衣粉的原料那些。哎，对了，原来后来那个厂子那一个有的在我刚没有那。没有人，还有烧啊，搞没有人在的话。那原来这个厂呢？原来这个厂是那个做什么的？这在未来呢，这是老瞎十八说呢，瞎十八说的是一切搞兵工厂。这块就是原来三十八所的厂房，但是你看到了吗？现在也是杂草丛生的，这些树木长的都已经把这个厂房给遮挡住了。但是它这个墙上啊，还是能依稀看到当年的毛主席标语。这边可以下去，咱们到下面去看一下。1965年至1970年，大三线军工单位落户都匀，近20000名专家以及工程技术人员和职工来到这里，以军工电子为主要产品的军工基地，下辖10几个兵工厂以及37和38研究所。这里就是38研究所，也就是我们所说的三线工厂，高科技电子装备研究所。后来38研究所搬离了这里，被磷酸厂接手继续使用，成为了磷酸厂的生产车间。这些墙上还写了一些字，但这个是旧轴类放置区，这个是平板车放置区，前面还有型材类放置区，不知道是以前的还是后期的。这块还有个大坑一样的，这是干嘛的？看这上面写的就是保洁具放置区。啊，这个是乙炔存放室。哦，我知道了，就是原来那个38所撤走之后啊，它这一块的话就是那个磷酸厂把这一片都给利用起来了。军工班备件库，这面应该就是以前存放一些配件的。这里面像不像是以前那个办公的地方？还有一些旧沙发没有搬走。它这里面还有一些像电缆线一样的东西。这栋楼就是原来磷酸厂的办公楼，这个上面就是一些管理图，
有这个仓库那个仓库的。这下面就是一些丢弃的文件夹、文件袋，还有一些资料。上面还写着供应部厂区办公室，墙上挂的就是一些管理制度。这一大片就是磷酸厂废弃的厂房。磷酸用途非常广泛，主要用于制药、食品、肥料等工业，也可用作化学试剂，在很多领域中都有使用。像我们比较熟知的磷酸盐，它几乎是所有食物的天然成分之一，作为重要的食品配料和功能添加剂，被广泛用于食品加工中。后来磷酸厂在这里生产了很多年，之后搬迁到了新的地方，这里也就一并被废弃了。看它这个中间还有一个像大罐体一样的东西，您这租的他那个厂房用的是吧？哎，哦，在这边租了一块厂房用的。在这边承包是做什么的？啊？做什么？做阻燃剂。阻燃剂。阻燃剂。阻燃剂啊，阻燃剂。哦。看这边还有一些原料还在这边呢，这下面还有很多的水池，那上面是一个大圆形的，这里还有一个大烟囱呢。那你以前在这里面上过班吗？啊，以前在过啊，过好多年了啊，刚才还在七几年，我们正在都干活呀。啊，七几年的时候在这里面干过活。啊，过都好多年。那个时候的工资高吗？没高，那刚工资不高。不高，一个月能拿。干一个月，咱都那刚搞一个月才什么，才65块钱一个月。65块钱一个月。哦，还自己还没点现金呢，还给。那个上税啊，搞些才点钱的，哪个你带？我搞的临时搬运工，一个月65块钱。哦，就那个时候是在38所里面做临时搬运工，哎、一个月65块钱。哎，一个月65啊。哦，多大是小事吧？我记不到些好久，那后来就是他变成那个乌拉厂的时候，有在里面上吗？啊，乌拉厂我没在。哦，就是没在那个乌拉厂里面上，就是在38所里面上班的。乌拉厂那刚到乌拉厂那些，那要体力劳动，咋时间人我们体力消耗没干了。那是体力活。啊，体力活，但是。三线建设是特殊时期产生的一段历史，也为将来的工业格局产生重大影响。随着时间的流逝，三线工厂已经退出历史舞台，这里曾经的故事也一并成为了回忆。